炎吗？你别瞎说，没有。醒醒，瞎说。一会儿那个呼噜打的震天响，一会儿又没有动静，你这一惊一乍的，一惊大，娘俩都没法睡觉了。你上那给我去吧。我又打呼噜了。哎呀妈呀，打的太厉害呀！快走吧。哎呀天呐！我走啊。别呀，我带上那个呼吸机不行吗？你赶紧去带，要不然咱们都别想睡觉了。对。这个呼吸机你戴着不舒服吗？舒服啊！你看这个带子软软的，多好。你以后想跟俺一床睡觉哈，那你必须每天晚上都要带着呼吸机，知道了吧？好。这个国货品质就是不一样。你看它有家事报告服务设置，这个大屏幕哈可好了。你看一点动静都没有，说睡就睡了。